台北市线上教学影片高中化学科，今天我们所要讨论的单元是标定过锰酸钾溶液，主讲和平高中刘世成老师。这里有一个锥形瓶，里面装了未知浓度50毫升的硫酸亚铁。我们如何测定这一个硫酸亚铁的浓度呢？因为硫酸亚铁的铁离子容易被氧化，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用已知浓度标准的过锰酸钾来滴定它。但是我们都知道，过锰酸钾是一个很强的氧化剂，强的氧化剂容易跟空气中的物质反应，一反应以后就会影响到滴定时标准液的浓度。所以我们如何先确定过锰酸钾的浓度呢？跟氢氧化钠溶液的标定一样，这个时候我们必须找一个安定的还原剂，先去测定过锰酸钾的溶液。那这样子标定的过程，我们就称为过锰酸钾溶液的标定。本单元有三个学习重点，首先我们要说明标定用还原剂草酸钠的性质，接下来我们要说明过锰酸钾标定的实验步骤，最后我们要来说明过锰酸钾标定时计算的原理。我们常使用的标定的还原剂是草酸钠，它的化学式是 Na2C2O4。草酸钠的式量是134，我们可以把它当成是草酸与两个氢氧化钠中和所形成的草酸盐。那么这是草酸根离子的结构。为什么我们会把草酸钠来当作标定过锰酸钾的还原剂呢？主要是草酸钠的性质，它的纯度高，性质安定，不易分解变质。实验开始，我们首先配置标定用的还原剂草酸钠。我们称取 0.67 克的草酸钠，加入一个装有50毫升水的锥形瓶内。接下来我们加入 1M 的硫酸30毫升来酸化这个溶液。接下来我们将这个锥形瓶放到一个加热盘上加热，加热到60到70度 C， 但是温度不要超过70度 C。 那么我们回忆一下，过去我们在滴定硫酸亚铁的时候并不需要加热，那为什么滴定草酸钠的时候要加热呢？我们来看看硫酸亚铁的亚铁离子，当它被滴定氧化时会产生铁离子，它只有失去一个电子，并没有化学键的断裂。但是当我们滴定草酸钠的时候，我们可以发现草酸根离子必须断裂一个碳碳键，所以滴定过程里面它的反应速率较慢，会影响到滴定结果。所以我们必须把溶液加热到70度 C， 让滴入的过锰酸钾与草酸能在瞬间反应，但是温度呢也不能够太高，不能超过70度 C， 以免反应物分解影响到滴定。接下来我们看滴定的操作。首先滴定管中装有待标定的过锰酸钾的溶液，接下来我们将刚刚内含 0.67 克草酸钠的硫酸溶液它并且已经加热到70度左右的这个锥形瓶把它移到滴定管的下方，然后打开滴定管的开关，将这个待测溶液一滴滴的加入锥形瓶里面。当然滴进去之后初期这个溶液的过锰酸钾的颜色会马上褪去，那么慢慢的加，如果我们加到这个过锰酸钾的颜紫色不褪去的时候，就代表这个滴定到达了终点，也就是大约是这个反应
当亮点的时候，那苯实验 0.67 克的草酸钠加入代测的过锰酸钾20毫升达到当亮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利用啊滴定管读出的啊代测液的体积，使用氧化还原达到当亮点时，还原剂失去电子以及氧化剂得到电子的摩尔数相等的这个数学关系，来求出未知的浓度。我们再来看看，在当亮点时，氧化剂跟还原剂的量有什么样的关系呢？依照过去我们所归纳的结果，还原剂所失去电子的摩尔数应该等于氧化剂得到电子的摩尔数。那在整个的滴定的过程当中，我们使用的是草酸钠的固体，所以将草酸钠的质量除以草酸钠的摩尔质量，便可得到草酸的摩尔数，那再乘以每一摩尔的草酸所失去电子的摩尔数，就可以得到还原剂失去电子的摩尔数。那么过锰酸钾的氧化剂部分，把过锰酸钾的浓度乘以过锰酸钾的体积，得到过锰酸钾的摩尔数，再乘以过锰酸钾每一摩尔所得到电子的摩尔数，并可以列出这样的式子。那苯实验使用 0.67 克的草酸钠加入代测的过锰酸钾20毫升达到当亮点，以过锰酸钾这个部分每一摩尔应该得到5摩尔的电子草酸的这个部分每一摩尔应该失去2摩尔的电子。那么把这个数据带到前面的这个公式当中 0.67 克除以草酸钠的摩尔质量134，得到草酸钠的摩尔数乘以2，就可以得到草酸钠所失去电子的摩尔数。那么代测的过锰酸钾的浓度乘以过锰酸钾的体积，那这个时候必须特别注意，因为我们左边所使用的是摩尔数，所以我们过锰酸钾的体积必须用 0.02 公升，这样乘以体积摩尔浓度才会等于过锰酸钾的摩尔数，那么再乘以过锰酸钾每一摩尔将会得到5摩尔的电子。我们解开这个简单的方程式，得到过锰酸钾的浓度应该是 0.1 个 m。 最后我们回顾本单元的重点首先我们介绍了被滴定的还原剂草酸钠的性质草酸钠是一个草酸盐类，那么本身纯度高而且安定，适合做代滴定的还原剂接下来我们介绍了过锰酸钾标定的实验的步骤依照一般实验的步骤，我们将过锰酸钾滴入已经酸化而且加热到70度 C 左右的草酸钠溶液，那当它到达当亮点时，过锰酸钾的颜色紫色不再褪去。接下来我们将滴定时过锰酸钾的体积以及我们所使用的草酸的质量带到这个关系式里面，就可以得到代滴定过锰酸钾溶液的浓度。